分享一下，这个摩托车如果说在骑行几年以后呢，前面这个碟刹总是叽叽的响。那遇到了这种情况，碟刹片如果时间长了以后呢，这个磨损不行了，该如何来更换呢？今天呢，咱们就教大家一招，在家里面这个简单的2-3分钟就可以把这个碟刹片呢给它更换掉。具体该如何操作，咱们接下来呢一起来看一下。首先，我们来转动这个碟刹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碟刹用时间长了以后呢，这个碟刹片转起来呢总是叽叽的响。特别是空转的时候，那这个经过我们看呢，这个上面的碟刹片已经基本上里面都磨到铁了，碟刹盘上面已经卡了一个卡槽。那这个碟刹片是该如何更换？其实很简单。其实对于这种碟刹片更换起来的时候呢，摩托车还是很简单的。首先可以看到这个下泵上面呢有2颗螺丝，是内留角的。首先将2颗螺丝我们给它松掉。松掉后呢，螺丝不要彻底抽出，只要螺丝松掉就可以了。2颗螺丝都是一样的。好，螺丝松掉后呢，碟刹上泵上面这个支架呢，上面也是2颗螺丝，通常都是12、13的扳手，将螺丝松掉。这样我们拿出来这个碟刹片给大家看一下。而且我们还看到了吗？这个碟刹下泵上面这个3角支架，这个支架呢也是彻底锈死了，很紧很紧，是上面已经彻底生锈了。这个呢也是会引起异响的。这里面本身呢都是有黄油的，现在上面我们看到了吗？灰尘和生锈的地方很明显。那这个碟刹片看一下，这面呢已经没有一点了，这面呢还是很厚。那这个就是偏磨，它这个肯定会有异响。它这个偏磨的话呢，碟刹盘上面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呢已经磨了一个卡槽，这个如果时间长了以后呢，这个碟刹盘就已经彻底报废了。那这种情况，碟刹片更换的时候呢，首先第一步我们用螺丝刀将这个碟刹2个刹车片呢往中间呢撬动一下，不要太大，间隙很小就行。如果说这个碟刹是彻底磨不行了，我们就不需要拆上泵这个排空器，直接把下面撬动一下就可以了。接着将2条螺丝我们拿出来，取出2个碟刹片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面已经彻底没有了，这面的是很厚。好，现在我们拿出一个全新的刹车片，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个老刹车片有什么不一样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刹车片上面是不是胶木片特别均匀，而且中间呢都是有卡槽的。那首先我们将碟刹片装上以后呢，来试一下中间这个间隙怎么样。间隙是刚好的。接着呢，把2条螺丝我们穿针上，将碟刹片往下面按动，因为里面呢是有卡簧的，不按动这个碟刹片是装不进去的。2条螺丝上紧，直接打紧。这个碟刹片其实更换起来还是很简单，只需要拆掉4颗螺丝，将这个支架拆掉，将2颗螺丝我们再重新固定好。这个时候呢，可以来看到碟刹片中间的间隙很小，怎么办？我们还是用螺丝刀撬动一下这个下泵，让下泵这个间隙呢往里面再收缩一点，然后把这个碟刹片中间的间隙我们撑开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就刚好可以装上了。装上这个上面的支架生锈了怎么办？用清洁球或者说砂纸将上面生锈的地方全部打磨掉，然后上面重新加上黄油。这个里面必须要保证左右会晃动，才能让这个碟刹跑起来的时候呢没有异响。如果它这个不会晃动，跑起来也会影响这个碟刹片一直在磨到这个碟刹盘。好，这样摩擦完上面没有一点灰尘，我们再插上试一下，还是比较紧，但是说最起码可以活动了。接着呢，加上一点黄油，不要太多，一个上面对只要1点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放在这个皮套里面，让它左右会有间隙。好，这样装上，我们看到这个碟刹片基本上就算更换好了。我们把碟刹中间的间隙撬开，然后装到这个碟刹盘上面。然后将这上面的支架2颗螺丝我们直接上好。这个呢，直接用扳手我们给它打紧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先不要着急起行，我们需要呢用手来捏动这个碟刹上泵，让这个空气呢全部排下来。刚开始捏动前3下里面是没有刹车的，3下以后有个4、5下捏的，这个刹车里面的空气
才会盘干净，才会有刹车。那我们现在转动轮胎捏着刹车试一下，我们看到了吗？刹车就会很灵敏了。好，而且这个跑起来呢也没有异响了。我们试一下，转动起来没有一点异响了，这个问题就已经解决了。好了，今天咱们这个摩托车的碟刹片该如何更换，还有这个更换的技巧，还有这个碟刹为什么会有异响，这个该如何修理这个方法呢，就教给大家了。如果大家有喜欢这个电动车与摩托车维修的，记得点赞关注一下。